我们不说我想搞钱，我们说本人始终坚持以经济建设为中心，把提升收入能级、夯实财富底盘作为优先工程，着力破解钱包不够鼓、底气不够足的现实难题。不掩饰对物质丰盈的向往，不回避对财务自由的追求，立志通过合法奋斗拓宽增收路径，做大个人经济总量，增强人生抗风险能力，让钱包厚度与生活幸福感同步提升。坚决做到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，在实干中增收，在奋斗中致富，努力实现物质有保障，生活有质感，未来有底气，以扎实财力护航人生，行稳致远。